大家好，我是逛遍欧洲博物馆的呆猫。今天的触摸梵高系列，我要聊一聊梵高最初的画家生涯。严格意义上讲，梵高的艺术生涯是从我现在所在的埃顿故居开始的。梵高是在弟弟提奥的鼓励下，于1880年底开始逐渐走上艺术道路，而提奥在1881年初被提拔为当时世界上最大的艺术品交易公司古比尔公司巴黎分部的经理。他从财政上开始支持梵高，让梵高得以全身心地追求艺术上的造诣。梵高曾经因为信仰一直试图救助那些最穷困的穷人，尽管这条路没有走通，但这个经历让梵高极度关注弱势群体，关注社会底层民众和他们的生活。梵高本来是和父母一起住在艾顿我身后的这座教堂附近，但父母无法接受他要成为画家的事实，这迫使梵高不得不离开艾顿，在海牙找到了一个容身之处。是在海牙，他碰到了成为他的模特和恋人的西恩。西恩是个妓女，和梵高认识的时候，他当时不但身怀六甲，还带着一个5岁的女儿。我不知道梵高是爱上了西恩，还是因为想救赎和帮助她。梵高不顾所有人的反对，决心照顾西恩和他的孩子，并帮助他走上正轨的生活。但这段恋情很快无疾而终。和西恩分手后，梵高在德伦特、纽南、安特卫普等地跑动，自学绘画。当时梵高的父母搬来纽南，他的父亲就在我身后的这间教堂里做神父，而这幅作品是梵高创作出来送给他母亲的。梵高在纽南和父母就住在我身后的这栋房子里，房产属于教会，所以现在这座城市的神父也依旧住在里面。当时的纽南算是农民画家的理想之地，不少农夫、乡间劳工和织工都住在这儿，这给了梵高观察和描画这些劳动人民的机会。他早期的大部分艺术作品都是在纽南完成的，包括这一时期梵高最重要的一件作品《吃土豆的人》。看梵高早期的作品，可以说他是一位农民画家。从这个角度上来看，梵高对法国画家米勒的痴迷与喜爱就可以理解了。米勒是19世纪法国最杰出的以表现农民题材而著称的现实主义画家。梵高整个的艺术生涯中临摹过很多米勒的作品。1885年底，梵高跑去比利时安特卫普美术学院上学，从此离开荷兰，之后就再也没有回来过。但美术学院的课程对梵高来说太过保守了，他在给提奥的信中说，我认为在学院里看到的画都拙劣的不可救药，甚至从根本方向上就不对。我知道我的画完全不同，但只有时间能够证明一切。梵高没有在安特卫普久留，在1886年2月他去了巴黎。欲知后事如何，且听下回分解。关注我，关注触摸梵高。